多时以明志，知古可见今。大家好，我是叨叨。七十岁对于我们很多人来说已经是可以盖棺定论的年龄了，可对于有些人来说才刚刚迎来人生的开挂。这一年我们的主人公百里奚刚过完三十岁的生日，想着自己明明是学富五车却又家徒四壁，不甘愤懑分沓而至，他决定不混出个人样绝不还家。带着家人的殷切期望和对未来美好的憧憬，他义无反顾地上了路。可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刚入社会就被现实狠狠地敲了一记闷棍。自己这个农民工出身的人到哪里都不受待见，想去游说齐国，却因为没有背景和金钱疏通，连国君的面都见不上，结果与后来争霸的齐桓公完美的擦肩而过，让管仲白白捡了个便宜。想去服侍周天子，却只配给天子的儿子养牛，成了名副其实的婢牛翁。折腾了几十年竟一事无成，好不容易在好友简叔的相助下在虞国混了个中大夫，却不想竟遇到个昏君，自己的一腔热血难以施展。更让人糟心的是，这个昏君竟然为了晋国赏赐的几块美玉和宝马，就把邻国虢国给卖了，借道给晋国去讨伐虢国。他百里奚苦苦相劝，国君难道不知道唇亡齿寒的道理吗？可虞国国君根本不予理会，结果晋国灭了虞国之后，转手就把虞国给灭了，虞国国君自己也成了晋献公的阶下囚。原先侍奉虞国国君的那些大臣跑的跑，想的想，只有他百里奚一个人从头到尾陪着虞国国君。总有一天你们也会败在别人的手下，各位父老，到那个时候你们还笑得出来吗？啊，你们还笑得出来吗？晋献公欣赏他的才干，几次派人劝说百里奚，百里奚却恼怒晋国无端灭了自己的母国，宁死也不愿意侍奉晋献公。晋献公勃然大怒，把他从一个中大夫降级为一个应人，所谓应人就是奴隶。对于一般人来说，一旦被打成应人的身份，这辈子就再无翻身的机会了。不仅自己是奴隶，他的子子孙孙也注定了是代代为奴，这个惩罚可谓是灭顶之灾。然而谁也没有想到，百里奚却正因如此才迎来了他人生中的贵人，能识别他这匹千里马的伯乐，晋献公的女儿，即将远嫁秦国的长公主伯姬。作为齐桓公的外孙女，也许是继承了祖父的优良基因，伯姬的政治眼光非常出色，一眼就看出了百里奚是个不可多得的大才。既然晋国不能用这样的人才，那也绝对不能因此浪费了。他同情百里奚的遭遇，可否将百里奚作为陪嫁的应人，随我同去秦国，效仿外公齐桓公当年用囚车从鲁国押回管仲那样，把百里奚拴在送亲队伍的后面，当成陪嫁的应人押回秦国。此时的百里奚已年过花甲，伯姬的这个决定几乎快要把他折腾散架了，但为了掩人耳目，伯姬虽然于心不忍，也只能像对奴隶那样对他，不敢表现出任何的特殊关照。到了秦国和秦穆公完婚之后，公主伯姬迫不及待地要把百里奚举荐给秦穆公，却被告知出大事了。这个伯乐好不容易相中了一匹千里马，正要引荐给秦穆公，却被人告知启奏公主，应人百里奚已经逃亡不见了。原来饱尝人间冷暖的百里奚并没有体会到伯姬公主的良苦用心，反而觉得自己空有济世大才，却未能遇上明主舒展，年近老迈又成了奴隶，比仆妾都不如，耻辱啊，赤裸裸的耻辱。他便萌生了以死明志的想法，可是随行送亲的晋国壮士们却同情这个有气节的中大夫，明里暗里的暗示他逃吧。受到启发的百里奚决定先逃跑，如果不成再去死。就这样，这个老人再次踏上了奔波之路。得知这个消息之后，伯姬伤感不已，他非常懊悔自己为何不早点替百里奚举荐。秦穆公不以为意，不就是跑了一个应人吗？值得夫人如此伤感吗？然而当伯姬把百里奚的事迹一五一十地讲给他后，求贤若渴的秦穆公立即重视起来，为了掩人耳目，就以通缉犯的罪名在全国范围内通缉百里奚，却不想适得其反。秦国的这道善意的追杀令反而激起了百里奚强烈的求生欲望，他历尽艰辛逃离秦国，打算到周天子的王姬，结果途中受阻，便辗转逃向楚国。不料经过宋国的宛城时，被那里的野人捕获，野人起初想杀了他，可看他一脸的忠厚相，又听说他为天子养过牛，于是就让他干起了老本行，结果还真把牛养得又肥又壮。这个消息传到了楚国，同样求贤若渴的楚王觉得一个人养牛养得好，想必养马也是把好手，本着不愿意浪费人才的思想，便把百里奚抢到云梦泽养马。听到这个消息之后，伯姬公主忧喜参半，忧的是自己一番好意想帮百里奚实现宏图之志，不曾想反而害了他，
让他这把年纪了还要遭这般罪吃这般苦，心里实在是又愧又悔。喜的是老先生总算有下落了，楚王只是让他养马，说明还没有意识到百里奚的重大才干。事不宜迟，秦国应当立即去赎回老先生。公子挚表示不惜代价一定要把老先生赎回来，伯姬夫人却连连摇头。那么这又是为何呢？这个女人太聪明了，别人为赎人不惜花费重金，她却对此直摇头。公子挚大为不解，唯独秦穆公心领神会。赎一个硬人代价不可太高啊，如果用的赎金太高，就等于告诉了楚王百里奚是个人才，那么同样求贤若渴的楚王一定不会轻易放百里奚回来。被困在云梦泽的百里奚对伯姬公主的用心尚且一无所知，她和一个养马的老奴相依为命，日子过得很是凄凉，好几次都忍不住想投河自尽，都被老哥哥给拦住了。几次折腾之后，她也终于想通了，这辈子就老死在云梦泽吧，但愿下辈子能有机会让自己大展宏图。就在她万念俱灰的时候，公子挚一行来到了云梦泽。得知对方的来意之后，百里奚半信半疑，可是他心中的那股激情却在一瞬间被点燃。老骥伏枥，志在千里，他决定最后一搏，如果秦国要杀要剐他也认了，如果秦国不要自己，他再回来和老哥哥一起养马。看着相依为命的老伙计被人强行带走了，自知无力阻止的老哥哥神情里写满了落寞，他用恳求的目光看向公子挚他们。我一个人就更觉得冷了，能不能给我一张半张羊皮什么的，让我挡挡寒。公子挚解下所有的羊皮，共计五张，全部给了老人家作为赎回百里奚的代价，并对楚王宣称百里奚是秦国的逃犯，要用五张羊皮把他带回国内处置。楚王一听觉得合情合理，也就放了百里奚回国了。费尽了周折，终于赎回了期待已久的贤才。秦穆公亲自出营，却发现百里奚须发洁白，走路颤抖，再一打听已是古稀之年，秦穆公的心都要凉透了，这难道就是秦国等的人才吗？百里奚看出了秦穆公的担忧，非常豪迈地说了句，我比起昔日帮周文王定天下的姜尚、姜子牙还年轻十岁呢。就是这一句话让秦穆公不敢轻视，恭恭敬敬地向百里奚请教富国强兵之道。百里奚在列国之间颠沛流离多年，又在晋楚等大国久经风霜，对天下大事了然于胸，他的这些苦难到了现在反而成了他的宝贵经验。尽管对晋国怀有灭国大恨，但其依然建议秦穆公与晋修好，并明确指出晋楚两大国一南一北已经锁死了秦国东出争霸的通道，与其将军力民力白白浪费在霸主虚名上，不如全力向西，向岐山以西的孤立松散的戎狄游牧部族开战，并其地足以耕，击其民可以战，等收复了西部千里边陲，将彪悍善战的戎狄勇士编练成军，就可以全力向东，轻而易举地称霸中原。秦穆公听完大呼，今天得到百里奚犹如昔日齐桓公得到贤相管仲一般。此后又连续与其交谈三日，拜其为左庶长，托付国政。百里奚的人生从此开挂，创造了中国历史上又一个大器晚成的典型案例。余光一直发挥了44年，享年共计104岁。而这其中功不可没的，除了秦穆公的知人善用外，也不能忘了那个识别千里马的伯乐，秦穆公的夫人伯姬公主啊。各位看官老爷们，你说是吗？拜托帮忙点赞转发，我是叨叨，咱们下回再说。